迎来到今日地产频道，我是 Nina。 今天呢，我要带大家来到东谷 Eastvale 的一个新开盘的小区，那是建商 Lennar 建的。那这个小区呢有三种类别的房子，那第三种类别呢已经马上抢手，已经马上卖光了，现在已经没有现货了，所以我们先看看第一种和第二种，跟我一起走吧。大家可以看到现在这边呢就是小区的外观，非常的规整。那远处的呢房子都在盖建。那大家可以看到我们现在在 Palermo Residence One 的 Model House 前面，那我们一起进去看一下。那一进来呢，这边就有一个前面非常小的院子，那大家注意一下，这边呢是属于联排公寓 condo， 所以土地的享有是大家共有的，这个我会具体跟大家详细讲一下。那大家进来一起跟我看一下，注意这边是 keyless entry， 就是入门呢不用带钥匙的。如果你很容易忘记带钥匙的话，那这个密码进入呢是非常方便的。好，请进来里面看一下。好，那大家看一下 Palermo 的 Residence One 呢，这个户型的尺寸是1308尺，也就是110平左右，那是非常的精简，类似于公寓的尺寸。那一进门呢，放眼望去就是我们的厨房和客厅，还有餐厅，非常紧凑的空间。那在这个紧凑的空间里呢，它的厨房做的还是比较的大气，比较的不会很压抑，让人看起来会很舒服。进门的左手边呢就是餐厅，然后进门的正前方呢就是我们开放式的厨房，右手边呢就是我们的客厅。这个户型呢是非常的一目了然，所以楼下呢就是我们这些生活空间，楼上呢就是居住空间。楼上呢有两个卧室，那这个房子是两卧室2.5个卫浴。好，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一边的厨房设施，那这边的厨房的 appliance 呢同样是不容易留下指纹的，非常好清洗。那在客厅呢，这边的窗户就可以望到我们刚才入门的小小的院子。还有就是大家注意一下，我们进门正对的方向呢是这个柜子，如果我侧过来一点点，这个方向呢就是我们的车库。平时如果您开车的话是从这个门走进来的，那这里风水上这个小区就注意到了没有在两个门直接相对，没有相对呢就没有风水上的大忌穿堂纱这一说。我会出一期风水相关的视频，欢迎大家收看。好，那我们一直朝这边走呢，这是我们的车库门。车库进来呢有一个小小的储藏室，然后再往前走呢，左手边就是一个卫生间，半个卫浴，就是只有洗手间和马桶的。那这边呢就是您在楼下活动或者是家里来客人的时候使用比较方便。那右边呢就是楼梯，配有地毯直通楼上的。好，我们现在上楼去看一下。注意它这边的楼梯是转角式上楼的。我们现在在上楼梯的一个小小的走廊里面，注意看这个空调，他们的空调使用的是 Managed Comfort Same Energy， 就是非常好管理同时又节省能源的设备。大家看一下这个空调的牌子是 Honeywell。 现在一般新型的小区在使用空调啊、洗衣机、烘干机上等都会使用这种节能源的设施。好，那我们一上楼呢，在右边就是我们二楼的 Loft， 也就是家庭空间。你看它在这边摆了一个转角的沙发，配有一些植物啊、电视啊，就是非常好布置的一个很温馨的小空间。那在正前方呢就是我们的洗衣房。好，我们二楼洗衣间出来的左手边呢就是楼梯一上来右转就是我们的主卧。
好，我们现在在主卧。那因为这个户型的尺寸不大，像我刚刚说过的只有1300多尺，那它主卧做到这种大大的空间已经不错的了。而且大家可以看到采光非常的好，房间呢是非常标准的四四方方的形状。那主卧往前走呢，就是我们主卧自带的卫浴，大家跟我一起参观一下。好，我们现在在主卧的卫浴里面，这个卫浴呢是双人的，男主人女主人的洗手台，配有一扇窗户，所以采光非常的好。因为很多洗手间有的时候会做到没有窗户，那样住起来就非常的压抑，所以这边采光上考虑的非常好。那这边往里面走呢，就是一个很大的淋浴空间，在里面呢就是我们的洗手间。好，那我们现在去主卧的衣帽间看一下。衣帽间呢在床的右手边，也是一个 walking closet。 那大家注意一下，这边有说这边的内门设计呢有采用隔音的设施，所以它的隔音效果会比较好。 walking closet。 好，我们现在去参观其他房间。好，我们现在参观二楼的第二个房间。像我所说，这个户型呢是2房2.5浴，所以楼梯的右手边是主卧，左手边就是次卧，这个私密性是非常好的。那进门到这边呢有一个小小的走廊，那转到这个房间呢就是我们的次卧。它的走向是南北朝向，所以主卧和次卧的采光都是非常的好。那次卧呢同样有一个 closet。好，我们现在去次卧所用的卫浴看一下。那次卧走出来呢，右手边就是卫浴了，而且是单独使用的，非常的 convenient。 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卫生间的尺寸呢不大，但是它呢将空间很合理的利用，所以无论是在这边洗澡啊或者是洗漱啊都不会觉得很拥挤。那我们的卫浴走出来的右手边呢有一个 storage room， 可以放更多的杂物。看一下，好，那我们现在参观了 Palermo 的 Residence One 之后呢， Mina 给大家总结一下。这个 Residence One 它的尺寸约是1308 square feet， 2房2.5卫，写有二楼的 loft。然后它的售价是382113，那这个户型呢，现在可以马上拿到手，马上入住。那它的押金呢是$5000美金。那你所需要准备的呢，就是银行的 pre-approval letter。然后呢，它如果是现金买的话，就不用这么麻烦，直接交押金便可拿房。那这个房子呢，非常适合自住或者是投资。如果感兴趣的小伙伴呢，一定要联系我，我的联系方式在这边。好。那我们去看一下下栋户型。我们这边呢，一进来看一下，同样是厨房、客厅还有餐厅，一目了然。好，我们现在在 Palermo 的 Residence 2里面。那这一栋户型不同于 Residence 1，就是它的尺寸稍微大一些，它的尺寸是1440尺，但是同样呢，它多出了一个房间，它是3房2.5卫。那进门呢，一样，一进门放眼望去的就是客厅、厨房还有餐厅，大家看一下，我就简单带过。还有就是呢，这边都是 2-car garage， 就是双车库的房间。大家可以看到，户型二呢走进来的空间就是这样，客厅、厨房，还有餐厅，然后这边是一个 storage room， 车库的旁边，也就是我进门的左手边，车库的右手边是一个楼下客用的卫生间，半个卫浴。那这个户型呢是2.5个卫浴。注意一下哦，这边的上到二楼的空间是使用 upgrade 过的地板，不同
同于第一号户型，这号户型二楼的 loft 就要小一些，只有小小的一块。那看见样板房呢，把它设计为一个小小的书房或者是办公区域。我们现在在二楼的办公区域内，那楼梯上来之后的我的左手边呢，就是两个次卧，这两个次卧呢是紧挨着的。大家可以看到这边的调控灯光的开关呢，是可以调节灯光暗度的。好，我们现在在二楼的第一间次卧里，这个次卧的尺寸它差不多有140 square feet 左右。那大家可以看到这边的窗户，放眼望到外面呢，可以看到新的 phase 正在开，他们还在加建更多的房子。那最早的一期呢，今年的10月底就可以出盘了。尺寸跟刚才那间基本是一样的，两间次卧基本上是 identical 的，同样窗户可以望到外面小区。这间次卧呢，有一间可以走入式的衣帽间，所以来说，如果您有两个孩子的话，女孩子可以用大一点的衣帽间，男孩子呢就可以用刚才的那间房间啦，非常的好分配。好，大家跟我一起走出来去看一下，两间房间共用的洗手间就在这边。洗手间的尺寸 OK， 唯一美中不足的是它只设立了单人的洗手台，如果是双人的话会更好。好，穿过二楼楼梯的走廊呢，这边建商加建了一个柜子，交房的时候可以选择不要。柜子的对面呢，就是我们的洗衣房，那你可以选择在这边洗完衣服之后拿到这边来烫熨，很方便。好，我们现在从洗衣房旁边走进来呢，就是我们的主卧。这一间主卧的尺寸呢稍稍大一下，请大家抬头看，这边呢有内嵌的音箱系统，音乐放得很嗨哈。那主卧的尺寸呢非常的大，布置得很温馨，墙上呢同样使用了很多的wall pictures 去做一些 decoration。 然后有注意到它后面的箱板设计做了深蓝色的拼色，非常的漂亮，大家装修的时候可以参考。这就是我为什么喜欢看样板房，因为它会给我们很多的 idea 去装饰自己的房子。好，现在二楼的衣帽间，有走入式的衣帽间在这边，然后主卧的洗手间就是这边正对着床，二楼主卧的卫浴，双人的洗手台，在我身后是浴缸。大家注意一下，户型一的主卧就没有浴缸的配备。好，那这一栋的户型的主卧呢，不只拥有浴缸。好，那我们参观过了这个第二号户型之后呢，米娜给大家总结一下，这套户型的尺寸是1440 square feet， 有3房2.5卫，卧室呢全部都在楼上，三个卧室都在楼上。那它的售价呢是388442，目前这一套户型呢有现房可以交货，那么下一期的房子呢要在10月底出售。所以感兴趣的小伙伴呢，欢迎联系我。好，那米娜现在给大家总结一下，我们今天参观了 Palermo 的户型一、户型二，简单介绍了一下户型三。那么如果您感兴趣的话， deposit 是5000块，然后您需要您银行的 pre-approval letter， 或者是如果是现金交易的话，就没有这一方面的考虑，只要交上押金便可商议拿房。那我们现在这两期都有现房在卖，第一栋、第二栋都有现房在卖，第三栋已经售罄。那么下一期呢是10月底的时候还会有几栋 release 出来，所以感兴趣的小伙伴记得关注。那我是 Mina， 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呢，欢迎给我点个赞，订阅我并且转发，我会经常分享各种地产相关的视频，还有一些生活视频等等。如果有问题想咨询我的小伙伴呢，欢迎留言或者是加我的微信，打我公司的电话，我的联系方式在这边。好，今天的视频就到这儿，我们下期再见，记得收看哦，拜拜。 Thank you.